对啊，这个炉子多少钱买的？炉子160、7。从这儿放柴火了？是这儿嘛？还有门嘛？它有啥功能啊？那管烤红薯嘛？你这儿放红薯了？这嘛还有油盘子，烤2块，啥都懂。烤红薯、烤馍。这啥？这烟囱。烟囱。这个啥功能啊？这个往外抽灰了嘛？闷的。上这打开看看。对。上面做饭使的，这管做饭。这管放锅啊？放锅快，你一会儿就做好饭。看一下啊，新型农村取温炉子。炉子方便的很，好的很。这温的，这要烧的话，屋里能弄多少度啊？屋里暖和的很，一会儿屋里都暖和的，比开空调都快。还比开空调省电呢。比它省电，一会儿都热了。这管放长柴火。对。不行，接着放长的。今儿咋不烤了？今嘛，你不给它烤，做饭时候做饭嘛。一会儿就做过饭。你们这一个炉子多少钱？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。